12月28日讯，近日知名博主南唐一少曝光了一组闫妮和前夫15岁女儿的甜美近照。小女孩圆圆不仅外形靓丽，性格也非常开朗。据博主爆料，闫妮在《武林外传》大红大紫之前，便有过一段很长时间的婚姻。闫妮的前夫是一名军人，也曾是一名演员，但一直不为大家所知。这段婚姻在《武林外传》之前便结束了。离婚后的闫妮虽然失去了婚姻，却迎来了演艺事业的高峰。和前夫离婚后，闫妮便独自带着女儿圆圆生活，既要拍戏又要照顾女儿，十分不容易。